你看姐姐在干嘛？喂鱼，好多鱼哦！蓝皮，哎，蓝皮，很冷，起来。奇怪耶你，蓝皮起来了，蓝皮，很冷，没有太阳，你起来，蓝皮。拉皮起来了，在找螺。拉皮，起来了，不可以。哎，我的白光鲢一定都被它吃掉了，没有半只了。不知道，拉皮。拉很多，五六十只回来了。我不知道，我有听说。对呀。拉皮起来了，起来了啦。都没什么瓜牛那么多。嗯，大只的没有。拉皮，你好了没？起来了，拉皮，拉皮你，起来了。他除害虫啊。问强爸他家的会不会咬骨头螺？他在除害虫。强爸，你家的会不会咬福寿螺？拉皮有咬，可是他没有把它吃下去。拉皮好了，起来了。拉皮，起来了，起来了，好不好？拉皮，来。拉皮好了，回来上来了。那我咬他会怕。笨的，笨狗。拉皮来来来来起来了，起来了，上来。你到底要不要上来？我扁你哦。上来了。他还不上来呢，拉皮，奶奶，奶奶，拉皮起来了，很奇怪，他就不起来嘞，很冷哎，拉皮起来，好了，起来了，拉皮。啊，叫你去拿吃的引他上来，那不上来。哎，小狗吃饭饭了，拉皮吃饭饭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吃饭了，快点，拉皮吃饭了，快点，拉皮吃饭饭，走，吃饭啦，吃饭啦，快点，去姐姐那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